鞋那种类型的角色，是的，对，然后靠着，我记得是卷毛，那是卷毛是闪现过去一个大招把大龙给抢了，不过那个是在一个亚世杯上是打 KTB 的时候，再来经典组合，卢锡安是要来打中单了，真的。这一局好看了，我看到小炮为什么这么激动，其实不是为了小炮，是为了卢锡安，是为卢锡安，对，卢锡安中单，真这样锁的话，而且上路还是鳄鱼，这阵容够呛啊，手好短啊，但是进攻性很强啊。卢锡安中单，现在啊，真锁了，卢锡安中单，漂亮，啊，鳄鱼上，看看 OMG 最后一选的位置，就可以确定老牛到底是打什么位置。但是选到露露的话，也很有可能是上单的露露。对，所以最后一选更加有可能是给无状态留一个 counter 位，弹性都还是保持得很好。我觉得最后一选拿杰蛮不错的啊，对吧？杰打卢锡安，中路至少可以有道理，给卢锡安一些压力。对，拿杰的话，你是要露露还是老牛打辅助？老牛辅助，然后露露上单，这个比较科学的分路。哎，果然是，他们听到了是吧？应该也不是，他们自己应该也有考虑到这个问题。而且无状态在就巅峰的时候，他的劫是相当相当溜的哈。当时 OMG 那个四幺分推也是做的很漂亮。哦，选了选了。最后可以看到劫对卢锡安的中单对决。我想 Miki 自己也心理准备了啊。对，你选这个出来，对方选一个劫来打你，这场劫又没被，很正常的。看起来 OMG 相当淡定。Miki 这边选了个治疗，还是有点怂的。我觉得再怂点带有护盾的，一秒怂，对，当场就怂，够呛。反正打劫卢锡安是真不太好打。对，虽然他够灵活，但是他没有阻止劫能杀他的这种。是的，劫的进攻性太强了。就一般来说，选一个中单卢锡安的话，打那些 AP 型的好打很多。对。躲技能，然后利用灵活性跟 AD 角色的，他是属于高爆发那种类型，他可以给法师很不好过的一段青春岁月。但是青春岁月，青葱岁月，对到劫的话，我看是他自己不太好受。啊 ，Miki， 但是他打劫是自己打得很好，对，他相信拿出来的话，他也很清楚。不好说，中单感觉非常有意思，很想看。青春对上 OMG 的 Biora 第一局，让我们一起拭目以待。今天的第二个 BO2， 哎，就一声吗？好，我以为你还在期待后面吗？对对对对，喊声差不多了。好，青训在蓝方，OMG在红方。无状态这边出了多兰顿，打 AD 英雄的话，这样出还是比较科学的。上面鳄鱼一上来就对着露露的头狂砍一轮，够呛。韩国人和越南人之间的战争。这样。哇呀！感觉大哥得回国了呀，韩国入侵越南了。敌军直接学艺上来占点便宜。老牛过来哦，他的那个 ID 好烦啊！我一直想说柚子，柚子是吧？我也在想，我这盘灵药，我们这局就说老牛吧。就看到不是，因为你看到柚子加灵药的 ID， 然后你就会想说，哎，是之前那个配置有吗？灵药打辅助那个配置。好，那没关系啊，大家都还知道他是诺夏。宇哲站在这里捍卫 F4 的入口，全军出击，看起来要从这边开了，没错，就是常规对线。现在这个板没办法，龙的钱好多，除非是选到什么大嘴啊之类的，要不然的话或者维恩之类，要不然基本常规对线。那孙老贼这边帮忙打一下红 buff， 而瞎子的话决定自己 solo 掉这个蓝。总觉得很久没有看到这个画面，好，就是下面开，然后让 AD 跟辅助在那边点那个帮点红 buff， 总觉得好像是好久以前的事。版本变化，哇！趁着杰一级真的没有什么战斗能力的时候上去狂点他。杰三级就不是特别好打了。哎，对。现在趁他病要他命。
两边其实一级换血都差不多，你别小看小炮那个E技能，他持续伤害其实要比你的 Q 高。对的。另外在我们的二路娃娃呢，将跟 TT 还有维尼一位妹子一起来做清信跟 OMG 所有选手的第一视角直播，那么因为有 TT 在特别有趣。TT 我个人特别想看，现在的名头是电竞之狼啊不是吧，我想说他是 OMG 教练，你为什么非要把这些恶名声中单捆住了，两个王闪现，可惜带的不是点燃、哎、真的是有点燃就杀了。我这边同样决定凶一波，小伞的话被打回塔内，再加一个E技能，小伞应该不敢上前补刀了。哇，米勒就问你怕不怕、米勒跟工作人员一赔十万。不会不会，米勒刚才心下一慌，好摸了摸钱包，反正我也没带那么多钱。他没有钱吗？应该钱都在女朋友那里。那么下这话说的不乐意了，还嘲讽一下。哦，苏宝在那边在唱歌。对，放凉的歌还是蛮好玩的，嘲讽很大呀。还唱，这好烦啊！你够了，散皇忍不了了，散皇 W 上去，疯了吧？是，这个血量跟人家 W 上去不太。哎，米勒被捉到，但是有狮子狗在后方，是一个四星的狮子，可以连放两个王，就不敢造次。对啊，一看到他四星啊，就不想打。嗯，本来拍那一下。他已经一完了，所以减速应该可以减速到，但盲僧这边就干脆就不打。发生点什么了？嗯，这盘的话，老牛在下路也就只能起到一个加血的作用，有点打不过这边小花加女团。妈，我在这边最好是别唱了，你再唱的话，瞎子过来把你摁在地上，叫你唱歌。那他还要唱？用 Q 扫尾。哦。一共拖了一腿，是的，这个拖有点诡异啊，因为瞎子就在旁边，对，就在人家眼皮底下拖，这我差点就叫成又叫成柚子了。诺夏这盘老牛怎么说呢，感觉还是有点被动，毕竟对方是个女坦，不，女坦打老牛也不是特别，就是双方都是谁先进攻谁就有点小劣势，这个胆子有点大，看看这波如何。认真的吗？打个视野要出来了，再不出来的话兵线过来就不好捆了，应该是跑掉了给无状态。而宇哲这边关上一个点燃，但是林耀过来拍地板拍到跑不掉，挡一下金毛老子要挡，闪现过来一发 Q 还是被挡到 了，但是飞机跟一个闪现一发 Q 技能是杀掉了女坦，拿到了一血，这个闪现 Q 打得很好。对，原本看起来好像要跑掉，嗯，主要是那发拍地板给拍中了，这个减速的效果还是比较明显，挂上了。虽然司马老贼已经非常好的帮他挡住那个 Q， 嗯，但没办法，盲僧 Q， 司马老贼这波够呛，他没有在塔下直接被逼退了，我这是三波兵，这一波线的话，给司马老贼的这个经济还是带来不少的一个影响，对，压力很大，这波兵线好大，这个就回来守，这个绝对不能再浪费这么多经验了，还好现在吸经验值的范围有点大，哎，是的。要不是这个吸经验值的范围变大，刚才还真就不想过来，可能就回去。林耀这边还想动一下中，动的话还比较难杀的，除非这边卢先把一技能用。用了，但是打不了啊！林耀这边，林耀要冷静一点啊！直接上点燃，直接上来挂点燃，打不了，杀不了。而这边鳄鱼，你怎么在这儿？上 W， 再利用一技能逃脱。为什么你在这儿？他是传送过来。这很奇怪是吧，传送的位置也是有点，对，因为那边正好有个小兵，对直接就传送到脸上了，哎，你可以小心，这个应该要会打断一下回神嘛，没看到，那算了，啊，可汗这波支援相当不错，对，主要而且上路这波线刚好，主要这两个人交流好，对，哦，你我死了，然后那边就突然传送了，我死了，斯密达，我来了，斯密达，传过去你可以杀吗，斯密达。好，那下路回到下路的对局，因为刚才先抢先被压了一波的关系，青训看起来不太好打，而且血量有点低。对，而且老牛这边是有回复的。嗯，小炮这边只能靠盆内。虽然小炮有办法降对方质量，不过这个意义不大。主要是老牛能把你顶飞，我很烦。压不上要把你顶。而且老牛这个加血会让小炮补刀变得很烦。嗯。本来觉得可以补掉的，好在就是小炮自己的那个推线的，因为一技能的额外伤害啊，刚好感觉应该可以正负相残才上去。大哥这盘出了一个洪水晶，
他是当酒桶在打了，笑。一转过去，听到小炮唱歌就笑。嗯。我这样一来的话，中路的卢仙发育还是蛮不错的，已经压了20刀左右了。这盘没有问题，上六这一波是关键，已经上了。这盘无状态也是被这个狮子狗骚扰的够呛，虽然没有杀到，但是总是让他少吃很多的线。对，所以等级和经济都是一个问题。龙僧就在左近，你们要上来。卢仙这边直接是一个暴龙大剑，而且现在的话，杰这边就算是想强杀卢仙，他一个是没有闪现，一个是没有点燃，第二个要考虑这个狮子狗会不会再反蹲。对 ，Q 一下就有点难受。不过两边掉的血都差不多，我们一起也非常清楚杰的套，就杰的打法，所以他一波交换打完之后呢，技能一换完，他立刻离开那个影子，那无状态随时有可能跳上前以后平砍他。对。现在是已经六级了，嗯，这波六差一点，有这波有机会，看他在后面蹲，肯定已经攒好怒气了。这波除非把杰的影子逼出来，要不然还是上不掉了。可以去一下上路。上路。哇，哎呦，杀不了，自己的血都有点掉的有点低，还差点被反杀。主要这个杰的影子始终在，所以林梦的话中路很难动手。现在林梦很难抓啊，这三路都不好抓，上路的话有闪现，而且马上老牛这边也到六了，对，更难杀了。下路两个人都有哦，老牛飞机这边没闪，但他有位移啊，老牛就可以把你顶飞，还是很难抓的，抓不下来。这蓝还要被偷，这个路线还蛮不错的，打掉了，对，插个眼晚了，不太可能给露露拿到大招踢走，对，两边互换一下大招。可以，因为这一波拿掉蓝 buff 互换这个大招是有意义。是的，要回家留下圣枪上来，肯定是不让他回家的，好痛。这个蓝 buff 没有的话，对于圣枪游侠的刷线有一些影响，他不能无限的用这个 Q 跟 W 刷线。对，但是杰这边如果走的话，这个塔就秒掉。对 ，Vicky 的这个线上打的确实不错，压刀压得很凶，压了有30刀了。让我状态很难受，嗯，还是回家。他这绝对在平常没少玩卢仙中单，嗯，各种用熟练，对，很熟。现在林梦的话也第一个大招没了，第一个大招没的话，第二大招又马上又好。飞机目前是三项里面的两项，锤子跟耀光战斗力。飞机是拿个一血波，这边哇，一己之力直接把伊塔给推了，这就是卢仙另外一个好处。他中单很容易就单人把塔拿了，嗯，他压制力实在太强了，拿塔又快，而且刚刚考虑到瞎子是已经把大招用掉了，所以他很安心的把这边塔推掉。狮子狗决定来一波下路的话被插眼，都已经六级了，飞机又是有位移的，嗯，杀不掉杀不掉，下路没什么意义。他现在还真的是只有上路可抓，但是上路的话得等一下鳄鱼的闪现，而且抓露露怎么说都不是一个太快乐的事情。对，只要他要抓上路的话龙会没，哎，这边直接决定拿龙了，联盟开大招，但是有睁眼，看看这边先看谁，龙给抢到了，狮子狗拿到小龙，两边上单同时传送过来，鳄鱼的位置稍微有点远，狮子狗直接被秒，宇哲的话血量也很危险，直接被杀掉，算了，拿龙卖两个人头吧，大哥是先来一步，鳄鱼是徒步走过来的，那太远。不过兵线对于鳄鱼来说还好，就在塔前，而且看起来没有碰塔的一个状况下，还好就可以堆积一下回去再收。我们刚刚抓的机会太好了，主要是刚刚鳄鱼的传送还没好。对，这一波传送 ，CD 也是比较好的解，马上就好。你看他来的时候已经有了，就再拖个5秒就好了。不过这波给狮子狗抢到一个龙。对于青训来说还是可以接受的一个结局，就拿龙掉两头经济还是会领先，是好痛，好痛，老牛没有大招的话还是很脆的。对，特别卢仙现在是一个巅峰的输出状态，残暴加 BF 大剑这两件输出装现在的这个时间点是非常痛的。小炮看起来是打定主意要先出无尽，然后则是继续的来走三项。这盘青训在前期的节奏相当不错，每条线的话处理的都是可以，而且狮子这边可能是打算让下路先 farm 一会儿，下路让这个小炮 farm 出无尽出来。对，对于无状态来说，他刚才那一个团蹭到了人头，要小心啊，
有闪，哇，被闪现 Q， 闪现 Q， 鱼哥被顶回来，鳄鱼也同时传送过来，反手一个大招，大了两个人，小三可能要直接被秒了。鳄鱼再大招进场，司马得挂一个减速，你要摸眼操作，好像很困难，逃不掉，逃不掉，刷新再跳，再打，再打，再一下，不攻，再等一下，加了一血。有三杀吗？闪现啊、哦，拿了一个跳出去，被塔打一下死了。哎呀，这个闪现有点亏啊！啊，那边宇哲的话应该是安然无恙。对，这个闪现就是想抢个人头，但是被塔打了最后一下。就看你等一下后边被终结掉，如果没有被终结掉的话，那、还可以。等闪现再好就还可以。对，如果闪现转回来之前没出事，那我估计灵药不会放你这么好过。你现在没闪。可是小炮是特别难闪，尽量去下路。哇，回抢一个蓝 buff 不错。这两波 Miki 的这个支援实在是有点神啊！他第一波中路是杀了一次瞎子，而这一波的话是来到下路又是拿塔。可汗的支援。对对对，可汗对对 ，sorry， 我想说 Miki 我好像没看到。是这盘四个人都全部跟他有关。32%的减 CD， 他哇，他连伏天舞都有挂。十。对，因为他就一个残宝。残暴加蓝 buff， 然后他再出个减 CD 鞋吗？还是要出什么？二十他是天赋符文怎么带的？有点怎么可以带到这么高，对吧？哦，他我知道他蓝色他蓝色全部都是减 CD， 对，因为他打的是劫，所以蓝色没有必要带魔法，对的。他带的全部是减 CD， 而且很有可能带的成长减 CD。看一下吧，看看待会他这个减 CD 值到底会不会成长。我想成长减 CD 是合理的配置，因为反正呢前面几个等级的一技能 CD 也没那么短吧，所以无所谓。这个绝对是有套路的。对，哇，被包了，好可怕！要一一下，哎，闪现，双想要把他踢出来，果断交闪，出一个大招，胆子好大 ，Miki 这里被 WQ 了，被 WQ 了，小三鳄鱼也过来了，交了个治疗没死，小三被定到，看看宇哲的大招，哎呀，哎呀中了，大招，这个大招还是中了小三，小三的话又被拿到人头，这波鳄鱼的状态还很好，还能往前再突两下。可汗这一局的支援简直是神了，对，这五个人头啊全部跟他有关，对，非常漂亮。那个龙团没有跟到之外其他都跟到，这两个没办法，对，这两个韩国队友配合真的很好，你看 Miki 那边卖得很深，能不能推这个塔，比较瞎子在后面，但瞎子这边是有大招的，有大招，他想回旋击但没有闪，嗯，照林耀的性格的话他肯定想做点什么，有点难，这两波被 W 清醒打回来很多，33，那成长的，成长的比刚才高。这我觉得是有套路啊 ，Miki 这盘的卢仙发挥非常不错。虽然只有两个助攻，没有实际上拿到人头收益，但你看他刚才那一波中单的地方打的全部都跟他有关，对他打出很大的输出，而且边打边跑，然后对面追他追到一半以后 ，OMG 这边有点犹豫，到底该不该进塔？是的，四个人想杀他，结果四个人都被打得残血。他们俩沟通很好，我卖你蓝狼之血，嗯，已经满了，已经满了，满了满了。这个我觉得出不出都有点溢出来了，就他以后没蓝 buff 的时候，也基本上是一个满。对，他在成长点这里太狠了。其实就是可能后续要让蓝 buff 或者是没拿到的时候，对，这样也是个满。因为他是不可能说把那个符文那个buff 清河点出来。哇，这样一个大招。这样也要一个大招。因为反正他减 CD 高嘛，哎，大招 CD 只有40就好了，这是什么情况？就跟以前酒桶差不多。哎，这里有危险，直接跳大招，这波往后一亿，但是还是要死，想换一个，一下不公平 A 出来，没换到，被无状态，哎，不对，是被小伞击杀。看 Miki 的表情，终究还是被杀了。对，王力总算找到一波机会，可以顺势拿一下塔吗？好像有点难。这盘 OMG 的形势相当严峻啊，没想到在前期被青训压着打，而且鳄鱼这边已经是出了非常厚的护甲，这样的话在这个时间点基本上没人打得动他。对，然后上单的露露这边又是时光，那时光我觉得出的有点怪，只能说因为露露的强势期就是前25分钟，他这样出时光的话，对，有点拖节奏，因为时光成长好也就刚25分钟，有点奇怪。他主要是因为平常常做的大圣杯在上路不太适合，而且打鳄鱼大圣杯也没用。这局对面也是菜刀队，他可以出个鬼书嘛，对，鬼书其实挺好的，鬼书应该是挺好的，现在很多打上单的 AP 角都会出鬼书。对，那么青训集在龙区，
龙换看一塔。哎，如果是被换二塔的话，有点糟。那个上路，但是这个一塔还要守。青训这一波，OMG这边，OMG全部都过去灌二塔了。哎，这个二塔应该是可以拿下了。对，这波 OMG 处理的不错，那哥在上路给了很大的压制力。对对对对 ，OMG 可以接受，但是 OMG 拿掉塔得赶紧撤。赶紧撤！鳄鱼已经来了，直接开大了，而且鳄鱼有闪现。看看这边五个人全部在包过来，先打谁？看看大家，哦，闪现一个网，网到灵药。这边顶了一下鳄鱼，泥潭的大招大中了灵药，灵药应该要被秒了。鳄鱼开启大招，牛好大呀！这边小炮跳过来，即便有露露大招保护，啊，牛头也是活不下来了。但中塔这边杰应该是要单带掉这个中塔。嗯，进度有点慢啊，终于带掉了。但是上面牺牲两个人头，对，这来一个打龙了吗？胆子有点大，青训今天的状态全部打出来了。对，这波龙开得很果断，而且确实不好守。确实不好守，现在OMG反应过来了，很难守。只有杰和露露，很难守。看看杰，杰这边能不能秒掉关键的人？飞机有飞机，飞机可以来。杰这过来先消耗一波，配合露露的 EQ， 先顶一下。大招给了谁？给了可汗，先杀这边的一个。哎呦，叫大龙，哎，还是给青训拿到了。但是小坦这边状态能不能秒掉？换掉以后，小炮跳回来，还想换大哥。大哥这边有点肉，出了时光，但是这边 MK 可以粘一下。有没有红 buff？ 好像有点困难。那这样的话是一波二换三，但是龙给青训拿下了。要打要来追杀，感觉这个追不太上，要摸眼往前吗？要追吗？仍然非常执着，哎，放弃。这波 OMG 还是亏，亏亏亏，亏亏亏亏。刚刚这个上路的这个塔被留住了，没办法。这波司马老爹处理的不错，他先闪现过去，然后再跳回来，没死。而且大龙的反应其实有点慢。对，无状态跟小伞已经打出了很高的伤害。无状态大招应该是给狮子狗的吧，我们再注意一下。我觉得他应该是想秒狮子狗，秒到狮子狗的还有机会抢的。哦，大招给了可汗，这个有点亏。而且可汗这边被 boss 了吗？他把伤害全打出来了，虽然被 boss 了，但是有点浪费，我觉得。如果给小炮多好，是吧？司马老爹闪现上去以后跳下来踩，再踩这个再踩大哥，要不是大哥没魔，他就被秒。而且刚刚 Miki 这边是直接放弃了这个大哥，因为知道打野已经来了。现在我们有点难，这个塔肯定被逼在外面，好烦！哇，这个阵型很糟糕，可以强行拿这个塔了。对，因为被逼在外面，对面有两个 AD 点塔，极快啊！哎呦喂啊！坐一过来，先开大招，但是这个位置不太好，只能先顶一下小炮，往后撤。而这个地方已经没有塔了。但是状态交一个闪现，没有被定到。我暂时有点白烧，白烧。对，不过这边抓到了，看看可汗，可汗状态还不错，很肉。无状态想要抢杀可汗，有点困难。而且小炮这个位置太好了吧？直接是杀掉了辅助和中单，这边还能追 ，Miki 过来，勾勾了一个位置，很难跑。一发暴进拿下了沙子的人头，而这边可汗是受掉了大哥的露露。刚刚这个位置实在是太差了，这边两个中单和 AD 都是在隔墙打，但是对方打不到他。这个位置就有点尴尬，这两波 OMG 有点溃败之势了，这真的是溃败了。龙加一路了，里面打的是有点乱，我觉得太肉了。上路那一波被分割的太严重了，刚刚而且这两波大招都给鳄鱼的话，只能说是鳄鱼没死，很糟糕的一个选择。而且鳄鱼他本身就出了一个差不多，他蓝盾了，他就一个提亚马特，对，他蓝盾这个护甲也150。无状态这边还没有清雨，肯定是杀不掉的。对，最后一下是把无状态换掉，而且自己没死。这两波下来 OMG 是大亏，主要还是一开始中转二塔那一波的，就中转上二塔那一波的决定可能不是太好，因为走进去的位置太深，以后要撤的时候被对方交闪追上。而且 OMG 这边其实是一个四打五的局面，所以那波他们是连推两个塔，本来看起来还不错，但是对方直接拿龙了，这样的话就大亏了。哎，这边有视野，林耀这边踢回来，但是这个蓝 buff 抢的有点这么拼啊，这个，为了一个蓝 buff， 哇，好痛 ！Miki， 等一下，什么？一下普攻出暴击了，就是他配合 Smile 掉了半血，直接一下普攻。大概打了有600血吧，暴击，各种震惊。哦，林耀这次太抽动了。林耀打野有一个习惯，他就是很喜欢有机会的时候就去反对方的蓝。这在这种情况下，就劣势的时候，有时候会比较的危险。对，他是打得很有进攻性，但在这种情况下就显得稍微有点冲动了。杰的装备真不够啊，大招放鳄鱼真打不出一点伤害。只有一把破败，然后加上一根残暴，这
很困难。青羽还没有，青羽没有之前拿这个鳄鱼是没有任何办法的。但打小炮会被跑跳走跟击飞，然后打卢锡安会被他一开，然后队友会被羽哲控下来，就很苦。这盘这个鳄鱼很可能再难死一次了，他很可能大魔王死不掉了。你看这边的输出，就两个，哎，打林梦。哦，配合路过有机会，好杀了一个林梦之后，这边有一个五 v 四的机会，但是杰也没有大招，感觉 W 青云一点都不虚，这个打的气势已经出来了。上了，鳄鱼直接开大招打上女坦，闪现一只直到无状态，再跟一个控制，还是没有办法直接秒掉无状态。但是这边鳄鱼两连E闪现跟过来，被变羊了，这个 W 没有运出来。这边柚子是诺夏也顶了一下后排，但是宇哲同样逮住了灵药，往后一撤，可汗还是没有死，反而是诺夏的牛头直接被秒了，实在太肉了这个鳄鱼。现在走进塔内，虽然已经没有了小兵，让鳄鱼扛一下塔，受的伤害不是很大。后面小兵马上跟上来，而且在清兵上面来说 ，Miki 的胸腔游侠又止了，的速度很快，直上去，向他往后拉开以后，哎，这波漂亮，白白牺牲，是的，可是牺牲掉了，有换到一座高地塔还可以。但还想追，但是追的话一定要小心一点。我这边两个非常重要的输出位置都还非常。大招怎么又好了？对，上的非常好。现在就硬生生打不过了，才多少秒了？哎，林梦这边没心，感觉有点难，但是减速挂到还想杀，小坦 W 起飞就落地了。周国宇这边很难跑，小炮追上来再杀一个人，可以中路直接推过去了。青训这一盘打的实在是太漂亮了。对，他们的 carry 点的出置环境太好了。对，因为可汗实在太肉了。可汗实在太肉了，那一波肥让青训已经完全来无法被又想开，这一波没水银，直接秒掉，秒掉漂亮。无状态的话自己也要被换掉。小炮这边怎么办呢？哎，闪现这边有点凶啊，小炮跟过来一发暴剑，两下普控直接杀一个，再跳还好有老牛 Q 一下还没死。这一盘只能说青训他们的状态或者说这气势全部打出来了，就他们跟 YG 真的就是没有保级的这种苦恼之后，就瞬间战斗力提升 N 个档次。反正就是，反正我们已经没有保级的希望了，不如我们就把这个当 LSPO 再打。这就是置死地而后生，必须给他们一些掌声，我觉得太不容易了。在这个。现场观众也给了青训相当多的掌声，而且包括就算是 OMG 的粉丝啊，看到这样的表现，就跟你支持的战队是赢是输的关系不大，因为我们都 是永远都是给表现精彩的选手一些声援。因为我们通常看到这种稍微排名可能稍微靠后点队伍打出这种精彩的表现，也是挺替他们高兴的。对，因为这种比赛胜利对于他们整个队伍或者说能够心情上对有很好的一个效果吧，对，以及强心针。对主要是信心。ONG 有点担心青训开龙，所以让药导试探了一下 Q 一下，现在很难打了，经济上面有11000的落差。 ONG 这边要如何来打出一个完美团战呢？但是因为他们的中单角色是开了，往到了小伞，女坦直接接一个大招，小伞被定到原地直接杀掉。这边杰给了 Miki 大招，但是 Miki 有水银时代直接解掉以后，杰也是被小炮收掉啊，最后又要后退，交一个闪现够强，还是被追上，中路推过去了。青训现在在台上已经大喊 Go Go Go， 这一盘的胜利对于他们来说真的是久违了。对，应该是可以拿下比赛了，直接推掉老家即可。哎，他们还要推，他们等小兵，因为等小兵有点没事干，稳一点，稳一点。中路的超级兵啊，他直接推两路，要拿大龙，应该是的。啊、这太稳了吧？这有点稳啊，我还以为直接一波推、我以为是一波，因为我听到他们在台上已经大喊 Go Go Go， 我以为比赛已经结束了。你没听清楚，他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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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后面是说拿大龙啊 ，Go Go Go 打大龙 ，Go Go 打水晶龙，稳一点，稳一点。看这一波打大龙，哇，打的好快，两个 AD 打的太快了。灵药有点来不及了，小炮的上面，攻速是什么东西？对，这个有点来不及了。灵药过来已经看到没有了，但是宇哲这边有点脱节，大招这个大招非常好。不过可汗跟宇哲超肉顶上来，灵药的话也是被逼退。这里林梦再上来留下人，
是换掉了老牛，狮子狗同样阵亡，小炮跳起来一发暴击，收脚再跳，再跳过来又是一发暴击，拿下三杀，司马老贼应该是可以推掉 OMG 的水基地了。现在虽然只有15级，甚至连小炮的被动射程延伸都没有到最高等级，但这场比赛已经要画下句点，由青训队取下了胜利，让大家看的是目瞪口呆。恭喜青训队拿下第一场的胜利，1-0暂时领先。